现在这个救援的行动呢，都在一直持续更新状况。那么初步了解的是，今天三号下午2:28的时候，基隆市的中正区北宁路朝进公园的路口这边呢，发生了这个巨大的土石崩落。那么当时呢，其实旁边有非常多的车辆，而且呢，甚至有民众是步行通过的状况哦，而且还有这个机车骑士呢骑车经过。没有想到呢，这个大片土石崩落，连原本呢网住这个土石的这些原本防护的工程呢，全部都整个溃散哦，直接往旁边砸这样子哦。那在旁边由于还有一个停车场，所以在停车场内呢多部车辆，那么另外还有这个道路上面的车辆呢都有多辆车被掩埋哦。那么初步了解呢，从这个案发到目前为止哦，这个消防署已经介入，而且持续在用空拍空搜的这个技术呢来找出还有没有更多人受困。在2:34到达现场之后呢，在36分就几分钟之后就马上救出第一个人，发现他是意识清楚的，直接送医急救。那么在3:01的时候也救出了第二个人哦。目前呢初步了解呢已经有更新的状况了解，发现已经受波及的车辆呢至少有九辆车，那九辆车里面的人员呢是自行脱困的状况。那么另外有救出两个人意识清楚。那么透过空拍画面可以看到，其实当时呢这个大量土石直接往外砸哦，有些车辆是根本来不及闪开的，包括有一辆货车是直接被土石砸到之后呢翻落边坡滚下去的。那么这个货车司机上的这个驾驶呢也已经获救。那么另外还有一辆车呢是被砸到之后呢，整辆车呢几乎车头是毁损的状况，所以这个驾驶呢刚也是受伤的状况，也被救出送医。那么目前的消防署呢是持续的更新，那么透过空拍画面来进行救援哦。那么由于大量土石呢把这些车辆呢覆盖掩埋住了，所以呢也要比对在案发前，就是这些土石崩落之前，那么现场拍到的影像还有没有更多的车辆是在更深处，土石更深处的地方，要怎么样最快的速度来进行救援，这是目前消防署要进行的动作。那么这起案发事件呢，案发在今天下午大约2:28左右，到目前为止呢整个搜救的行动都还在持续当中。那么透过空拍画面可以看到，其实有非常多辆车子哦，整个都被大量的土石掩埋哦。那消防人员在这个车辆旁边呢不断的敲窗，希望能确定说里面到底有没有人在，那么也要确定说到底有没有人受困，会不会是砸到的时候呢驾驶是已经处于意识不清的状况，所以他们每一辆车只要经过的时候呢都会敲敲看确认里面到底有没有人。那么初步了解呢，里面已经至少有九辆车子，那有这个受困的民众呢都自行脱困而出。我可以看到有的车辆呢它的车窗玻璃呢其实有的是外面消防人员协助急迫的，那有的是民众自行急迫的，他们自己呢想尽办法想要脱困。也可以看到这起意外发生的非常突然哦，但是还是有民众的这个行车记录器甚至是手机拍下了惊悚的逃命瞬间。那么目前呢整个救援行动都还在持续进行当中。